今日话题，欢迎收听由钟讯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。在礼拜六的时候呢，这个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啊，跟美国的大概200多位参众两院的两党议员开了一个电话会议哈，这个视频会议吧。当然这些议员不是全部都在华盛顿啊，有的人在家里边，有的人在这个路上，有的人当然也在办公室等等。不管是什么形式，他们都有这个手机，都有电脑嘛，所以还是可以参加到这个会议当中的。泽连斯基呢，他是当然可以想象得出来，慷慨激昂的做了25分钟左右的演讲哈，把整个的乌克兰的国内的情况、战争的进展等等呢，先向美国国会议员进行了一个通报，然后呢，这个好像是回答一些问题吧，这时候呢。参院的少数党领袖 Mitch McConnell 呢，就问了一句话哈，就说，泽连斯基总统先生，如果你有一个最需要的请求的话，或者需要的话，那这个应该是什么？言外之意就是说，如果你只能有这样的一个请求，看看我们能不能够设法满足啊。那泽连斯基当然他说是给我们设立防空的这个禁飞区，如果这个禁飞区没有办法做到的话，请给我们飞机。它当然有3个东西哈，第一个是禁飞区，因为禁飞区啊比较难，你弄了禁飞区以后，那这个时候我就可以打了，对，就是说必须要执行啊，对吧？对，这个时候现在满天都是飞机，而且这个飞机还不一定有的时候是俄罗斯的飞机呢，对不对？所以禁飞区这个事儿比较容易刺激普京。第二呢，他就是说把你们全部的力量联合起来抵抗他进口的原油，不要他的原油和天然气。他说这个也很难，有一个东西会比较容易，我最需要就是战斗机。这个呢，说实话，从这个请求我们可以看出来，在这个战争当中是多么的措手不及。也就是说呢，当他提出来要这个战机的时候啊，他提出来的是需要苏维埃那个时候的战斗机，就是老式的战斗机，米格战机吧。这种战斗机已经远远就先进的程度来低于美国的什么 F-16啊什么的。可是有一个非常遗憾的事实，就是乌克兰的飞行员不会开 F-16战斗机。对，我给你，你操纵不了，这不是上到天上以后就完事儿了，这在空中做的翻转呐，什么各种啊，这个非常复杂的低空飞行啊、爬高啊等等，这个没有很长时间训练，这么昂贵的一个飞机就毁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的飞行员不会开。从这一点，你就可以看出来西方刚才说的孤细和自满。美国可不可以把 F-16战斗机给乌克兰？可以，乌克兰没法要，知道吗？不会开。那么人们自然的就会想，你早干什么来着？你为什么不早一点给他，或者早一点训练他的飞行员？那美国只好低声说一句：“我没想到啊，对不对？”对。所以他说我要这个，哎呦，这一下美国难了。我没有苏联在1991年、90年代的时候的那种米格战机，我没有啊，谁有啊？东欧有，波兰有，可能旁边的一些罗马尼亚什么啊，这些国家有，他们独立出来了，但是他给不给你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对，我们来争取一下看看。所以这个事儿变得，你看是多么的有意思，而且在战火正在燃烧的时候，正打的时候，突然产生出这么一个问题了，不会开飞机这问题，你说说？因为美国和欧洲都已经说了，我们不能派飞机，当然也不可以派驾驶员、飞行员去参加到你的这个战争当中去啊。所以呢，这就出现了一个问题：即使给你先进的飞机，你没法开。所以呢，于是人们的这个创造力马上就出来了。美国政客也是很有创造力的哈，他们就提出了这样的一个设想，就是转换。这个飞机啊，所谓的转换呢，就是说，波兰不是有几十架旧的米格飞机吗？根据现在的统计，他们是有。那么好了，可不可以让波兰把这些飞机提供给乌克兰呢？捐赠啊，他用的是免费的捐赠给乌克兰。
但是波兰说那不行，万一啊，我们假设波兰是说那不行，我没钱，我这么多飞机，不管是旧的新的，我还是花了我很多钱买回来的。那美国说没关系，你捐多少这个米格的战机，我给你补多少F-16的战机，这还不行吗？此一招唤作旧机换新机，旧机换新机，旧的这个老旧的，我给你更新式的，而且性能更强的，是不是可以呢？但是呢，这里头出现2个问题哈。第一，这个是首先这个计划要得到美国总统的批准，同时要得到美国国会的同意才可以进行啊，这是第一。第2个计划是这个完全是叫做波兰的主权，他们政府所决定要不要捐赠，要不要进行这个就是转移啊，这个战机的转移。如果要是转移的话，那他就要冒着一个危险，就是俄罗斯可能就要宣布说，你如果这么做的话，就等同跟我开战了。所以呢，这是他们的关键所担忧的这个问题啊。所以第3是 F-16的战机啊，现在在美国生产是排得紧紧的，它根本现在没有现货，说是啊，你捐了20架飞机，我马上给你20架。扩充你的这个军事实力没有，它下一批生产出来的这个 F-16战机，按照现在订单是要给台湾的。美国国会也不愿意这个订单说推迟一点吧，台湾的晚交机把这个飞机先给了波兰，这个也不愿意啊，美国议员也不太愿意这么做，不愿意推迟了。于是这就等于波兰，您如果要是把飞机拿出来捐掉的话，对不起，您先空着，你这个空额啊先留着，我呢给你开张白条，等于是开了个欠条，只不过有美国政府的背书，说是某某某年啊，也可能3年，也可能5年之后，我到时候给你这个该欠你多少架，我生产出来再给你呗。对，但是波兰是北约的成员，所以我觉得他不用害怕呀。他就是飞机给了以后，俄罗斯要打他的话，那北约可以出兵了吗？不就？那问题是北约他不愿意进入到这个和俄罗斯的直接对抗当中。所以你看，我们说导火索，什么东西引发更大的战争？这儿不就是其中之一吗？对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波兰同意了把这些老飞机给乌克兰的话，普京评估一下形势，觉得可打的话，那他就向波兰宣战。那这就完了。那这就打起来了。很遗憾的是，第2次世界大战也开始于波兰这个地方。你说是这讨厌不讨厌哈？这一环接一环的。所以波兰呢，他现在的总理啊什么之类，总统什么之类，都现在目前还没有松口，都是说我们不卷入。他提出的这个断然拒绝，根本不。如果我们派去的话，可能会被普京认为是一种宣战。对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会所谓引火烧身啊，所以在这儿不考虑。但是我也不知道他这个话有没有说的太死，反正在谈啊，他就留下了这么一个活口，就产生了这么一个莫名其妙的一个情况。理论上讲呢，咱们从老百姓的角度讲，他是肯定愿意的我给你一个旧的手机换台新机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干什么不换呢？那这个问题就不是这么简单，就是他害怕，说难听点就是比较害怕。那么稍待会儿呢，我们就看看这个交换飞机的背后啊，还有哪一些捉摸不清的事情，但是呢，有可能刺激到俄罗斯。今日话题，欢迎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。这段时间跟大家讲的呢是乌克兰要求这个美国和这个北约组织啊，向他提供战机啊，最好是遏制的这种米格的战机啊，旧的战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美国和欧盟都不会参加，直接卷入到这个战争当中去。那么给他们其他的战机，他也没法去开哈。所以呢，给米格战机呢，至少是他们的飞行员不用经过特殊的训练或者额外的训练，就马上开着飞机就可以上天去作战去啊。所以呢，他们希望有这样的战机，因为现在的显然制空权都在这个俄罗斯方面。所以呢，他要求，比如说是禁飞区啊，或者是飞机啊，主要是看看能不能够把制空权再拿回来一点哈。那今天我看俄罗斯已经
发了一个警告啊，他的警告倒不是说这个战机就是美国或者是波兰什么提供旧的战机，他是告诉那个乌克兰周边的一些国家，尤其是罗马尼亚，是说你们这些国家不要接受乌克兰的飞机战机，因为那个俄罗斯是说现在有一些乌克兰的飞机啊，他怕停在乌克兰境内遭到俄军的炮火的袭击和精准炸弹的袭击，所以呢，他飞到其他的国家邻国去，在邻国的机场降落了以后呢，随时可以起飞，加了油以后起飞，再回到乌克兰去袭击这个俄罗斯的坦克，然后他打完以后又跑到邻国去了。这样一来，他不是我停在这个北约的组织的国家里边去，你总不好动我了吧？所以俄罗斯现在提警告了，说是如果你接收了这些飞机，而这些飞机起飞又袭击我们车队的这个坦克的话，装甲部队的话，那对不起，这个就等于形同跟我们作战了，直接作战了。所以他提出这个东西来，但是实际上的间接效果也就是，如果波兰向乌克兰提供这些战机的话，我敢肯定，这个俄罗斯啊一定会威胁或者是警告波兰，说是你这样做就等于是跟我们开战了。所以你看非常紧张啊，这情况一步棋下错了以后，更大规模的战争就会发生。你看光是一个飞机的问题，我们知道为什么这些国家就是91年俄罗斯解体了以后，苏联啊前苏联解体了以后，那些国家他们当年在没解体的时候不是都买了一些苏联的飞机嘛，所以他们有这些飞机，可是现在呢不能给。那么接下来美国会做什么呢？美国可能会进一步的给这些国家施加压力，也许美国要促成让俄罗斯去惹北约一下，给北约一个借口出兵，是不是？有没有这个？然后这样的话就全面的打击，来用北约的炮火去打它，这是不是这么一个无人得知哈？再有就是关于军费的问题啊，我们知道在人类的历史上面呢，大多数的时间呢，经费都是人类生产产值的将近50%-60%，有的时候高的时候到80%。你想想，就古代的欧洲这个战场上，这个国家那个国家，包括中国的历史上的一个朝代一个朝代的互相的灭，三国什么时候，那几乎是80%-90%都得是军费啊，对不对？可是现在呢，据统计，欧盟的军费啊，只有3%是它国民经济的，然后全世界的各国的平均的经费是6%啊，是放在经费上面。这个呢，据说是人类历史啊走到今天是极为罕见。这以色列历史学家 Harari 他在访问的时候讲的，正好我看到了他讲这一段。他说：“你想一想，我们人类走到今天，从过去我有100块钱，有80块钱放在打仗上面，到现在只有2-3块钱放在打仗上面，那剩下的钱干什么了呢？剩下的钱就放在教育了，放在健康上面了。”放在比如说现在大家比较热议的这个环保啊等等这些问题，可是你知道吗？当俄罗斯乌克兰开战以后，在24小时之内，德国的军费翻倍了。那么这个钱过去是可以干别的事情的，那个别的事情不就不能干了吗？所以这个情况啊，实际上就叫是全人类的损失啊。而且呢，这个军备竞赛你可以看得出来，一定会在持续世界各国对，而且不知道持续多久了，可能对几十年都有可能了。尤其是当有一些国家认为说，哎呦，这个美国和北约不愿意跟有些国家直接作战，那我的这个国家的安全可不就得靠自己了吗？那赶快买这个武器吧，买各种各样的防卫性的武器啊、导弹啊什么的，为了自身的国家安全。你想像这样的话，当然你刚才说的那个，德国不就这样吗？我看那个芬兰和叫做瑞典也是哈，公投的时候，不是公投了，就是民意的时候，大多数人已经开始希望加入到北约，马上俄国就非常担心啊，因为俄国在北边和芬兰的交界也是1000多英里啊，所以呢，如果要是芬兰又变成北约的一个成员国的话，那不是直接对他从北边又是造成威胁了吗？因为他加入到这个北约以后，当然又可以部署什么防空导弹啊，什么各种各样的这个雷达的预警措施啊之类的东西，这
这个俄罗斯肯定也是不愿意哈，所以他已经又开始威胁这个芬兰了，说你不能加入啊，加入了以后那不是等于是和乌克兰是一样的这个情况了。